Hello， 大家好啊！今天给大家来介绍一个无线麦克风，一个价格699的国民的骄傲啊。怎么说啊？因为终归它是一个非常接近罗德小蜜蜂的麦克风，要比之前咱们开箱那个博雅呢要小很多。我们接下来给大家拿这个产品看一下，这就是它的真机了啊。而且我个人认为它比罗德要做得更细致一点，因为罗德这个上面是镜面的，所以它会有划痕，而这上面却没有，它是这种磨砂的，不用担心划痕的问题。而且这两个机器就是接收端跟发射端上面全都有两个屏幕，也就意味着你可以监测你的电量，同时可以看到你这个接收信号的强度是不是 OK。然后另外啊，它这两边都是夹子，你在装这个冷却口的时候直接插上去就 OK 了。我们再看一下它都有什么样的配件。这一个兔毛啊，这个我觉得特别好。当然罗德也有这个东西啊，也是用这种卡扣的方式直接卡上去就 OK 了。我给大家看一眼，就是这样一个造型。然后还有两根 Type-C 的线，这会我就不拿出来给大家看了，因为这两边的充电都是用 Type-C 来实现的，而且充满电的情况下是可以达到续航7个小时。而它的无线传输可以达到50米 2.4G 的无线传输，可以说非常远。然后今天我们也会对它的这个续航的时间，包括它这个传输距离来做一个简单的测试。然后这里面还包含了两条音频线，这两条音频线是接不同对应设备的，一个是接手机，然后另外一条是接这种数码相机的，就是我们现在拍摄用那个数码相机。这里边有个特别喜欢的，就是它有一个收纳包。这个我是特别喜欢，像罗德是没有的，你需要单独去买。可以看一下，是这样一个包装。这跟罗德的 Radio Micro 就小蜜蜂实际上差别非常小，就这个尺寸差别非常小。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拍摄用的这个博雅，这就上次我们之前开过那个，这是博雅的那个接收器，你们可以看大概这个大小区别有多大，基本上小了得有1/3吧，而且它还比它薄。可以看到比它薄很多。然后我还认为它有一个设计比较好的地方，就是你也可以不用它这个全指向麦克风，然后它边上有一个音频接口，你也可以用这个外接式的麦克风，比如说就我这种领夹麦，然后把它揣到兜里就好了。我觉得对它最直接的产品就是刚才给大家看的那个博雅的麦克风，因为罗德的 Radio Micro 要比它贵很多，买2个可能还有富裕。而我买那个博雅的麦克风，加上我买的那组电池，基本上和它价位是相当的，所以我们会对它进行一下音质上的对比。在这里边要说一下，它的信噪是能达到90 dB 的，准确来说，它的抑制降噪是应该做的是非常好的。一会儿我们会用实际的收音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先来做一下收音对比，大家可以听一下，这是麦克风1啊，麦克风1对比就是博雅，记住1是博雅。现在你可以听到收音的效果，123。Hello 啊，我们来测试这个利卡的麦克风啊。现在是 dB 是第1档的时候，大家听一下收音123。我们现在是第2档123，大家还是听声音差别。第3档123 ，Hello 123。第4档123 ，Hello 123。接下来呢，我们去测一下它的室外的传输距离。当然，我们觉得我们办公室基本上可以达到50米了，我们就在这个封闭场所来测吧。一会儿我们会到一个这个拍摄以外的环境来测一下它的距离能不能到50米。我们现在就在这个办公室以外的这个走廊里面去测一下这个距离啊。我就因为这个也没有尺子，我就一步大概按1米来算。我们来大概测一下它能不能有50米。我就从这开始走了啊。这里大概有，我觉得这应该都超过10米了吧，大概就10米的距离啊。这10米距离大家听一下收音，我再往前继续走。这是20米的距离啊，20米，大家这个收音还清晰吗？这是30米啊，30米，我继续走，现在是不是还清晰啊？我们就走到50米，最后看一下。这是40米，40米的距离，40米的距离。这是50米啊，50米，大家还能听到吗？还清晰吗？OK 啊，经过刚才的测试呢，我们对它就有一个基本上的粗犷的广义上的概念。目前来说呢，它作为一个主力的收音设备还是可以胜任的。但如果你要是多设备收音或多人收音的话，可能还是要差一些。我们再把这个博宇拿上来啊，因为这个一直是我们之前用的主力收音设备，的确是比它小很多。
当然，这你看到只是机器上的差异，除机器以外的，它还有这些东西了。看到没有？这个这些才是真正的它的全套的设备，而这个不是，这个相当于就一条线啊，再带着这2个机器，因为这个机器是在机上装着呢，所以我就不拿下来了，2个一模一样的机器，这个就是它最大的区别，它可以变得很小巧，非常方便携带。但是它的优势是什么呢？它的是可以换电池的，你可以去更换电池，如果出现没电应急的时候，你随便去买2节7号电池就可以把它点亮了啊，就可以完成你的后续的收音。但这个不是，这个是内置的锂电池，虽然它可以续航7个小时，我认为啊，在一些中轻度的单天的拍摄是完全足够的，但如果要是强度拍摄的话，可能电池续航也是一个问题。当然这里边还要吐槽一个地方，就是这个产品的配置跟说明。可以看到这是它说明书，反正我是研究了半天才看明白，我们摄像大哥也看了半天，最终才完成了配对。这个说明书的确是很难让人理解，但是啊，如果你要有一点基础的话，你完全可以脱开它，就光用它去配对也可以实现。但是它的配对并没有博雅来的那么的简单、方便和直接。接下来呢，我觉得也没什么太多可说的了，因为未来我们会用它作为主力拍摄的收音设备来去看，然后未来可能大家会看到很多视频都是用它收音的。之后的视频效果可能更能凸显它的真正的拾音质感。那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吧，我是周易，这里是 Westlife， 拜拜。